什么叫无症状？无症状不是表示说你轻微的，不一定的，你只是没有症状，你轻会变严重，病毒可能在里面。你的如果你有接种，你没有接种，你的疫苗抵挡不住，它就加倍成长在你体内，所以你又不管。我不是说镇江一定是这种事情了，只是突然联想到你自己一个人睡晚上，你去公干，家人不在，像张大哥现在在家里自己一个睡，但是我的妹妹还在隔壁房了，那还好，其实也没有作用，就是说你自己一个人，如果你发现不对，你还有意识，你真的要叫995了，或者喊你家里的人，喊你旁边的另一半，不要等了，不可以等，中风前的征兆，心脏病。黄金时间很短，中风也是几个小时里面，你一定要去就医了，不然呢很麻烦，半身不遂什么都可能。所以这些东西没有人懂。你看那个小鬼，台湾那个艺人年轻人，他也是那种，也是很奇怪的，他的血管很容易就爆裂就死了，当场死掉了。这些事情会发生，觉得冤枉了。如果你好像镇江，让你听到他讲，他有跟他的孩子讲，他们是很有孝顺啦，拿药给他，也可能他的脾气啦，也可能孩子跟他讲，哎，爹地啊，你打电话啦，打电话叫高双车啦，可能老人家嘛，你懂他的脾气啦，镇江演戏是很，他曾经有一个老人家的节目，听说不是假的，是真的，吵架然后谢贤打他一拳的。吴峰做和事佬，他们几个老人去参加这种综艺节目竟然打架。所以我说老人家真的是脾气真的是很坏，年轻人参加综艺节目就最多说我不爽你，你不爽我，没有说当场打架，老人家两个人是打架的。所以在镇江那时候就听说就是这样了，然后他到处一个人去玩呢，你也佩服他老婆还在嘛，那个什么叫什么我一直忘记了名字，反正他老婆跟他恩爱了几十年夫妻，他年纪也蛮大了，但是呢你看就是这样，我在旅馆没有人知道，他曾经在新加坡拍过双天至尊的，对了，都是做坏人的啦，现很多影片，外国影片请他都是坏人的，娇娇啊，娇娇，娇娇，她的太太名字也是很出名的一个女明星吗？她的那些八卦我就不提了，什么跟陈淑成有一些波折啦，骂新加坡艺人笨啦，反正从这件事情就告诉我们的网友老人家，自己一个人睡，手机在旁边很重要，什么事情按995，真的，如果你心痛按，家里没有人999也无所谓，你说你心痛大牌几号住在哪里，这么讲，现在有了，现在警察车都有那个钳子，因为你不可能开门嘛，可能锁住嘛，他们破门行街，破门了，破门而入都要来救你，所以我告诉你了，这些东西人生如果我这样讲，死还不要紧，就怕半条命，呵呵，半身不遂很痛苦啊，是不是？大家想一想，我不是嘴巴，虽然最近一直看到那老人家这样，哎呀，暴毙啊暴毙啊暴毙，这样看得很心寒的，我在前面的影片有讲吗？也是张大姐没有回来，我自己一个人睡在那个船上啊，有时也会紧张啊。不过我的手机都开的了，因为我也担心家里孩子啊什么事。你看我又累了，时间到了，最近孩子回去上班了，明天早上又要上班，多几天就很好了，大家也没有什么政治课题，有人看得偷笑了。谢谢你们，大家喜欢目前这样解禁，我们就大家努力一点啦，还是要小心一点哦。来来来，还有谁？麦克飞烤，那个现在不管怎样了，这个人
哇，我也跟你们讲过被编的那种痛苦哦，我已经讲过了，不要再讲了，因为整天炒冷饭呢，有人讲我，不过我也没办法嘛，我再厉害也不是三头六臂，我不可以制造故事嘛，对不对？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嘛。不过我因为从小到老换了很多份工作，不同的环境，所以可能比较啰嗦啦，比较给博，比较话题多一点，比较敢讲了。哇，这个人场不懂要跟他讲什么。晚上好，哦，你好，你好 ，For Life。有些人 ，OK， 我跟大家讲哦，我最近有问，不是最近，今天我问一个跟医院方面有关系的人，我说为什么有时医院好像要逼人家还钱啊？人家都还没有，比如说动手术啦、住院，你收定金，你不给定金，你就不去处理。那时候张大姐遇到这种事嘛，你还记得吗？我那时候讲，我一定要我们刷信用卡，气得我要死。那我那时候也不是很富裕了，要我刷信用卡放在那边，刷几千块的信用卡。那我就去找李玉云了，无人的 MB 嘛，他帮我写信。结果我真正再去的时候，因为他说下次来你要带信用卡来呢，他还跟我讲说，好像要跟我讨六千呢、啊。张大姐，我说有保险呢、啊，啊，对对对，那时候没有依法令的嘞。我说有保险呢、啊，他说啊，你这间保险公司我们没有承认，有没有承认的哦？哦，我这个是名牌保险公司嘞，新加坡几重要的那几个嘛，我是其中一间嘛。他说好像说没有承认啊，没有 connect 啊，什么鬼？人家硬要我拿一张半，一张两张保险啊、信用卡了嘛，刷六千，哇塞，我不甘愿嘛。我就找李玉云哦，叫李玉云写信哦。等到真的要去跟他办理入院，就是手术哦。那时候张大姐是做割那个胆是啊，应该是割胆吗？我也忘了啦。总之那个手术是不是紧急的啦？所以我就没办法啦，我 MB 找了之后。他就跟我讲肯定没问题了、哦、那我还是不放心了，我就把信用卡带在身上嘛，两张准备给他刷六千了，结果去那边了、哦、不用还了， MB 写信了，你去见 MB 哦呵呵，他还跟我这样讲，那个女孩子医院里面有一群人啦、啊，专门好像在整天找人家开刀，叫人家住 A 住 B 这样，然后跟你讲几张信用卡不要紧，我其实很生气的啊，我有本事住 A， 我不要住 A 不可以啊、哦、不过以后不可以了，以后你什么你就住什么，好像，哦，入院的负责人应该要早一点通知我们家属。所以呢，我就是习惯你的，哎，你不是说不要提哦，你现在自己提啊，我本来要，哦，就是这个 for life 啊，昨天我们和解了，我也跟他道歉了啊、哦，他也跟我道歉，但是他的事情是真的啊，他父亲，哦，你讲了啊，可以讲吗？我到底可以讲不可以讲 ？Anyway， 就是发生这样。但是他的很奇怪的，竟然当场不给他，要他刷信用卡，又礼拜天又拜六，结果他又要找信用卡，那个要很多嘛，不够那个你要打去给信用卡公司提高他的那个什么透支，哇塞，他这个可以很奇怪。OK， 我找一个人问，我说为什么你们一定要这样做？你懂他给我的答案是什么？这我不可以讲是谁啊，哦，也不是指任何一个医院哈、哦。他也要我不可以透露他是谁，他说医院也是做生意的，他怕嘛，手术完了你不还，你家属不还怎么办？我说为什么家属不还？你不要忘记了，动手术是你嘛，你看啊，比如说我张大哥要动手术，生死攸关的手术，心脏手术，我没有钱啊，我孩子有、哦、他有几张信用卡，他去交，他才定金，他们必须这样做，为什么呢？如果我没有，我自己没有，我有当然他跟我讨，我没有，我家里的人还，他一定要他交定金，为什么？如果手术失败了，拜拜了，死掉了，我死掉了，财产遗产不懂什么时候啊？但是跟家里的人讨，家里人说我没有欠你啊，谁欠你？我女儿说
医院跟他吵吵什么？我没有，除非我女儿说，我爸爸的医药费我还，就是所以用你的信用卡啊。手术一完了，不管你活死，钱都已经过了嘛，对不对？没有得讨回来的嘛，因为手术就是这样钱，你甘愿帮你的爸爸还嘛？但是如果死掉啊，女儿儿子可以说，我不要跟我爸爸还了，别不还我就不要还我，抵不你，比如这样讲了。所以他们也是有痛苦的，他们在商言商的医生啊、仪器啊、医院的开销，所以为什么他们会有这种事情发生？那处理的不好了，当然这个 case 不可以了。那个手术还是最重要的。是，我是说对新加坡医院，不是现在改变，可能就是你这些 case 哦，就是我张大姐 case， 你还有很多人都遇到，现在他们就尽量帮忙你。现在昨天那些网友也讲嘛，你去诊所，他就想，如果你有 financial problem， 他会帮你。我并没有收回我昨天讲的话了。比如说，他知道你有私人物质，但是你没有钱，他还是要跟你，因为新加坡，你有没有财产，不是问你有没有现金嘞，他是问你有没有财产。哎呦，老天爷啊，关老爷啊，我有一间私人洋房啊，但是我没有钱呢。我的私人洋房房间租给几个人啊，每个月的钱够我开销。还所得税、门牌税什么税，然后我三餐工人，我没有多余的钱，我现在有病了怎么办？我的 Medicine 没有钱怎么办？跟你讲就卖屋子嘛，我还是没有，这个是这样，因为他说你有财产呢，政府看你有没有财产，除了现金就是你住几房子，这些都是财产，你有没有买债券啊？你有没有什么都是财产。如果你这些都有哦，你不用跟申，你要去申请什么 hot labor 啊？没有的啦，没有这回事，明白吗？这个是照讲的，可以啦。对新加坡医院有一点失望。最近不是哦，那个孕妇就这样，孩子就是因为没有及时。我这个人在官兵的时候哈，很多这种事情发生。我不是指我这个网友，我是说在官兵的时候，很多人也会冤枉，肯定的嘛。我都讲了，我上一次的影片我不是有讲，你不要以为躺在那个什么方兵中心，你要好过没有啦。如果他的救伤车就是那个晚上那个病毒一攻上来的时候，你来不及哦。你哪里懂你体内的，我们没有啊，没有人去照啊，没有人懂到底你的那个病毒有多少在你的体内，根本不懂的啊。很多很多，但是你多少他可能静不动，突然之间他发作起来，你怎么办？你来不及呼吸了。我不是讲了氧气筒很重要吗？反正真相上到底是什么现在没有讲啦，是不是是官兵吗？是心脏病吗？是中风吗？是脑什么脑血管爆吗？这些东西都可能的。所以我说官兵是其中一个你会，所以你在官兵期间呢，有时你看到有人说哇，在马路上突然那个人就倒下去，在医院就这样倒下去，就是这样，很多人就是这样，因为那个病毒一发作的时候你来不及嘛，你要氧气筒还来不及。所以你看那些，你慢慢想啊，我们在两年前你看到印度那时候多么可怕，每个赶去医院，其实去医院都没有用啊，医院都没有药，但是医院有什么？有氧气筒，结果他们还是要去医院，为什么？我拿 MCL 我就不懂。但是最好是他抱着坐在家里推那个病床，抱着那个氧气筒进医院的，自己买氧气筒了进医院，为什么我就不知道了。大家明白我在讲什么？氧气筒可以救人的。你看这些官兵的，他不是有一个咯，那些离开人间的严重的，然后跟你讲说要需要输氧的多少，所以氧气筒是不是重要？官兵特别是官兵，所以为什么有人就这样自己住在房间啊，自己在旅馆就这样暴毙，会不会跟官兵有影响？我不是指真江了，是有可能，因为他现在报告还没有出来嘛。他所谓的心绞痛可能也就是病毒发作的那个症状，你也不懂啊。伤风啊咳嗽是普通的，没有症状的，有症状的是什么？呼吸困难吗？呼吸困难，因为呼吸困难心痛嘛，也有可能啊。所以病毒发作是不是有可能？可能，什么都可能啊！现在当然人已经离开了啦，只是说大家老人家，我们大家自己独居的，自己要跟家里的人一定要有保持联络手机在旁边真的痛打995了，懂吗？
叫醒家里的人，赶快越早送去医院越好。就最重要的是那个救伤车来，它有氧气筒。如果是官兵，很多病也是需要氧气筒的，呼吸困难啊，急促，那个什么，每次我们看电影啊，那个胖斗，我有一次做梦梦到我心脏病爆发，你不要笑，心脏病爆发，不是漂亮的护士拿，不是哦，凶神恶煞的，好像那种社会党徒一样，那个光头佬拿着那个烫斗啊，那个心诊器、啊，就放在我的心，我就这梦里面梦到自己这样，吓死我，然后就醒来了，也没有交代他到底是来救我呢，还是用那个烫那个心诊器来电我、啊，可能也是因为看那个电影啊，那些被烤，那个什么 Rainbow 啊。热那个什么 First Blood 啊，史泰龙演的，他不是被那些越南的越共啊抓去用那个，他是不是啊用那个电他嘛、啊，有那种感觉的，我好像那个人拿着那个好像不是来救我，是来折磨我的。哎呀，真的有时我讲归讲，现实中千万不要这种事，做梦不要紧，吓到一身汗。我最讨厌做噩梦了，你们会不会喜欢做噩梦？OK 啦，谢谢你啦齁，MUSIK for life 啊，大人有大量啦，庄大哥也错怪你、啊、那天我讲了一大堆话他没有回我，因为他没有看嘛，他过后他跟我谈了。好啦，没事啦，我们大家都是网友，有总是不明讲到明啦、啊、好不好，不要多 hard feeling 啦，他也是明白。我真的对事不对人啦，我又不认识你，我何苦、啊、那我昨天也是开玩笑啦，说哦，制造节目的效果什么，后来想想也不对，人家家里发生这种事啊，我当意思说我当我讲这种话，好像不把人家的痛苦，曾经有痛苦的回忆，我拿来轻描淡写，这样也是不对，所以我承认我抱歉。我们搞笑搞笑，有时候也会搞过头嘛，啊、哦，明白我的意思了哈，大家。所以张大哥直播其实不容易啊，这、哦、是。我基本上我谁都得罪的啦，哎，没办法，就是天我不敢得罪，喝柠檬汁啊。好啦，谢谢大家了，1小时13分，晚安哦，欢迎你啊 ，Live for Life， 哦，谢谢你，下次有机会去吃下面，跟你谈谈。过了6月了，现在都忙了，没事，大家精力都可以分享。哇，哎，你哈哈我就开心了，真的。Good night, good night, 你顺。不打不相识啦，有机会约你去李金那边吃下面。哦，我是将来退休，那个地方是我会常去啊，凉茶。也不一定要吃李金的下面啦，大家也不要这样，去也可以啦，吃也可以，不吃也可以。不然大家说，哇，特别可怜要吃黑米哦，啊，你觉得没给他吃，安怎吃黑米？也不要这样讲，但大家给你买你一杯咖啡也可以的。对不对？我们要这样讲，你根本也是没有叫你说，你张大哥你来，你一定要吃我的下面。是我真的喜欢吃，我跟你讲，我又不是常常去。如果我一个礼拜去5天，我哪里有可能天天吃下面？对不对？哦，吴孙晚安，李斌晚上，丹涛不晚安。哦，还有一个 Irene 丹 Irene 哥嘞，你们都是夫妇嘛？谢谢你们啦，每天晚上就这样听我讲。我觉得很好笑，我怕那网友每次叫他们去李金那边，他有人误会以为我有股份在那边的，没有啦，股份就没有了，喜欢吃。那有些人就以为说，哇，我替他打广告这样，也想我帮他打广告，没办法，我不做这种事啦。啊，我是直播客啦，我，哎呀，不过也是不好意思啦，那个大哥啦，什么商场啊，不好意思啦，好、哦，只是可以这样讲，不好意思。有时有人叫我去什么摊位吃什么东西，我去吃了，说我，他也没问我，我也不讲，就不提了。你介绍不下嘛？你怎么介绍得下？哎，晚安，这个 For Life。干嘛你名字这样奇怪呢？我一直不明白，你是打错字，为什么要写 For Life？ 晚安，艾琳哥啊，出现了，艾琳丹也是，啊，谢谢你们哦。
外面很多人啊，你们 吃好料要小心啊，这种啊，你这人不过还是戴口罩啦， 坐公车坐巴士还好啦。好啦，谢谢大家啦，晚安啦，我要去 看一点节目了，明天还要上班，不过要休息一下，拜拜啊 Patricia 晚安，拜拜 Good night 网友，明天又后晚安。哇，你看又看到人了，要看取消一下，等多一下你们又出现了。但那个的白头发还不错哦，还没有了，已经安排要染了，没有空要过了，不懂，我不懂我太太张大姐梦安排几时了。哇，这次真的是够白了，又白 chocolate 色，也蛮好看的，喜欢，好像狐狸，狐狸色，狐狸真的又白又 chocolate 又黑，很好玩的，这种三种颜色。晚安，明天又后，刚才已经跟你玩了。还有吗？谢谢线上130多个人呢、啊，今天还不错哦。谢谢你们按赞哦，哎，忘记按赞要记得按赞啊，我靠这个吃饭啊。哦，分享啊，分享出去好不好？麻烦你们哦，订阅不用给钱的哦，如果要给钱就参加做会员啊，就是这样，看广告看多一点哦。有人很不屑说，哇，你每天要讲这些，你来了就讨厌了，好像好了，我是丐帮啊，我去嫁了去嫁了，喜欢你讲，我被人家讲我好像去嫁那样。搞错，我是女生，可以嫁就可以嫁咯，无所谓啊，真的是保龙你们啊 support 一下，就是这样嘛，我没有刁人家，我没有 by force 说哎来多念多念，我没有啊，哦，这一点我不至于做到这样了，就是说、哎、广告你不用付钱看多一点。不过有一次有一个网友调侃我，我跟你讲我每次跟人家调侃，他说谁说看你的广告不用付费，我说不用啊，不用付费啊，你除非你买广告的东西，他说有要付费，我说什么付费？看你的广告，我电视机有电啊，那个电又电水电电了、啊、电了、啊，哇，这样也可以啊？我说是啊，看到几分钟嘛，要花很多电嘛，我关掉电视机就省下那个电嘛，还要看你的广告怎么？所以你看看你的广告，然后整个影片看得来就延长了看广告的那几分钟嘛，我就花了几分钟的电。他说那你说没有付费？你看啊，可以这样调侃我网友。我跟你讲啊，我遇到什么各种色狼啊，什么各种各样的人啊，真的受不了了，有时真的不想去。不过也是好了，我现在有那种题材跟你们讲的、哦、所以啊，麻烦你们花一点，应该这样讲，麻烦你们大家花一点电哦，然后、看完我的广告好不好？谢谢你们，花一点电，谢谢44个赞哦。还有没有忘记？还有没有忘记按赞的，请按赞。哇，很快语无伦次了。好了，真的再见了，没人了，谢谢，不是没人了，不可以这样讲，没人跟我说再见了，拜拜，一直讲错，拜拜。